塔佩尔廊桥，又称水塔花桥，建于14世纪，是世界上最古老的木质廊桥，也是欧洲第一座带顶的桥。在1993年曾经几乎尽毁于火灾，后又重建。狮子纪念碑，又称垂死狮子像，是为了纪念在法国大革命中为了保护法国国王路易十六而阵亡的瑞士雇佣兵而建的。在15到18世纪之间，约有500,000名瑞士雇佣兵，其中60%再也没能回到故乡。塞格城墙始建于13世纪，过去曾经包围整个城市，现在只剩下老城区北侧的这一端。城墙上建有9座瞭望塔，目前其中3座面向公众开放。